我与孟元熙同在飞元寺的大火中被人救下，在经历了数日的昏迷之后各自苏醒。其后半年，整个京都都流传的是他的盛名，而我沉寂半年，闭门不出，直到我生辰当天，太子亲自登门，他说他要退婚。那天千渊竞放，宾朋满座，为我庆贺，而他身着一袭云锦华袍，缓步而来，衣袂浮动间便夺去了所有人的目光。吾与你青梅竹马10多载，从前少不经事，便以为可以互许白头，而今才知这不过是兄妹之情，这桩婚事便作罢吧。众人低声议论，投来各色目光，原本盛大的生辰礼瞬间变成了一个笑话。父亲当场恼怒不已，厉声责问道：殿下这是欺我江氏无人了吗？太子流露出几分歉意，而后微微拱手道：江大人，对不住了，为表歉意，孤已经向父皇请旨册封燕宁为昭延郡主，日后孤也会视她如亲妹，断不会让旁人欺负了她。我拦住冲动的兄长，而后一步一步走到太子的面前，没有众人想象中的痛哭流涕，更没有悲痛欲绝，甚至连半句指责都没有，只冷静地道了一句：这婚事易退不易结，今日若退了，便再也没有后悔的机会了。可他掷地有声地落下2字：不悔。听到这句不悔，我便释然了。记忆中曾有人在瓢泼大雨中夜叩江府大门，满身华服已然湿透，一身威仪气度尽数舍弃，只为对我说一句他后悔了。我命人斟酒，而后举杯敬他，轻笑道：殿下饮过这杯酒，你我婚约便就此作废，青梅竹马之意也止步于此，愿你此后宏愿得偿，良人在侧。他似乎惊讶于我的平静接受，可是仍迫不及待地将那杯中酒饮尽。多谢。或许他在谢我的不纠缠，谢我的成全。我放下酒杯，迎着他那惊诧的目光，平静地说道：曾经我也是个不服管教的性子，肆意妄为，后来你我定下了婚约，人人都说我是未来的太子妃，我若做不好便是给你丢脸，所以我便努力去学，历经数载，后来的我善琴棋书画，通经十子集，学宫廷礼仪，只为了匹配身为储君的你。今日我一谢你，让我这一身桎梏终是可以就此卸下。我一语罢，在场众人都露出了几分唏嘘之色。我与他的婚约是先皇后临终前定下的，我背负这份婚约数载，终不得肆意而活。听着我为他付出的诸多努力，他的眉眼间也闪过一丝复杂，隐约有几分愧疚。他离开时的背影略显仓皇，在无来时的从容坚定。太子为何会如此决绝？我低声道：大概是为了孟元熙吧。他将我们之间的荒诞落幕闹得举世皆知，用这一场世人见证的退婚来向孟元熙表明他的赤诚真心。孟元熙苏醒后女扮男装参加科举之事闹得沸沸扬扬，最后竟是太子力保，让他免于责罚。天子出题考量，可他七不成诗，出口成章，以进策呈上，分别就御官、安民、丰财、治军4端进言，其策论振聋发聩，朝野瞩目。天子惜才，特赦之。一时间，他在京都风头无两，成为了众人口中的传奇女子，就连当朝太子也为其折腰。坊间流传着他们的诸多佳话。我被救出来后，深居简出的这半年，太子也曾来看过我几次，可每一次他都提到了那个他在民间认识的孟兄，眼眸里的赞赏之意都快溢出来了。他提及那位的次数越来越多，来看我的次数就会随之减少。在他的描述中，那位孟兄颇有大才，心有丘壑，身上的洒脱与不羁是他身为皇室子弟最求而不得的东西。那人懂他所想，他亦引为知己。初时满目赞赏，可后来他渐渐变了，眉头总萦绕着几分愁绪，面对我的时候总是欲言又止。想来那时候他已知道了那个与他志趣相投、视为知己的孟兄竟是一个女子吧，一个让他为之心动的女子。他们之间的风言风语早已传入我的耳中。据说太子同他在南山纵马，教他弯弓射雁。太子为了他翻遍宫中藏书阁典籍，只为了找出他随口提及的孤本。哥哥疑惑不解地问我，为何你能这样平静地接受太子的变心，能这样轻易地答应退婚？明明你那么喜欢他。因为我曾执念过，强求过，可他心意已改，我除了一身狼狈，还能剩下什么？既知结果，那不如洒脱放手，留下最后的体面。是我不要他了。听到我这句话，哥哥的眼眸里满是震惊。他不懂为何我也变了，明明我从前不是这样。我与他的婚事是先皇后临终前定下的，将是兴盛100年，到祖父这儿已出了3代首辅。先皇后想让江家成为太子的助力，如今是他亲手弃了这助力。对于太子执意退婚之事，皇帝气得不轻，又将父亲叫过去安抚了一通。他退婚之后，便迫不及待地上奏，请求册立孟元熙为东宫太子妃。最后陛下竟说让正侧2妃同时入府，而侧妃出身于世家杨氏。父兄怕我难过，提议让我去别院住一段时间，可我拒绝了。京中的好戏刚刚开幕，我又如何能走？我遇到孟元熙的时候，他眼中满是怜悯，怜悯中带着莫名的优越感，他的目光中永远有着轻视之意。
江姑娘，你们这些大家闺秀端庄的像极了一个个提线木偶，木讷无趣且古板，这就是太子厌了你的原因吧？一边说着，他还摇了摇头，似乎很鄙夷这份端庄。若说杀人诛心，也不过如此吧。我看着他此刻的轻蔑目光，笑道：比不得孟姑娘潇洒肆意，是这世间规矩如无物。听我这般说，他似乎很是受用，语气中满是得意与倨傲道：是啊，殿下说他最向往自由洒脱的日子，也期望能做个行止由心的人，而你给不了他这些。听闻太子已经请旨，不久的将来政策二妃同时入府，真是可喜可贺。叶宁已备好厚礼了。我话音落下，他的脸上神色出现了几分异样，掷地有声地说道：殿下的心容不得这么多人，我要嫁的人必须此生唯我一人。他的言论足以震惊这世间的其他女子，而我毫不意外。我颇为惋惜地说道：那真是可惜，殿下身为储君，只怕要让你的期待落空了。他眉眼微挑，似乎是被激出了胜负欲，嗤笑道：你做不到的事，我偏要做成给你看。数日后，赐婚的圣旨降于孟家，太子亲自前去颁旨，以示重视。可众人没想到孟元熙竟然当场提出要与太子一生一世一双人，若不能，他情愿终生不嫁。他的言论让众人侧目，更让朝野震惊。而左右为难的便是太子，孟元熙这般有恃无恐倚仗的便是太子对他的情分，而他字字句句也提及的是与太子之间的情，世间独一无二，断容不下第三人。太子从没见过这般胆大肆意的女子，更没见过这种此生唯一的决绝。他当场红了眼，只说此情之重，他已明了，绝不负他。最后他携着他的手，同跪在碎雨殿外，请求陛下收回侧妃入府的旨意，所有罪责他愿意一力承担，若不允，他便长跪不起。他们整整跪了1日，帝王沏的茶杯都摔碎了10几盏。先皇后与帝王是结发夫妻，陪着他走过谪居巴蜀的艰难岁月，有着不同于常人的情分。而太子是他亲自教养的孩子，对于太子他终是有寻常百姓家的慈父的那一面。最后终是帝王心软了，夜色朦胧时，他允了太子所求。孟元熙如愿地嫁入了东宫，成为东宫唯一的女主人。京中女子起初觉得她疯了，而今个个艳羡不已，能让一国储君情深至此，空置后院，世间女子不敢奢求的一切，她尽数得到了。她再次出现在我面前的时候，衣着锦绣，满面春风，身后的侍女手中捧着一个盒子。她说道：这些是你这么多年来送给锦瑶的物件，如今也不适宜留在东宫了。锦瑶说让我拿来还给你。叶锦瑶是太子的名讳，他故意这样称呼，便是为了彰显亲近之意，顺道膈应我罢了。我扫过盒子里的书笺、毛笔、流苏坠子，每年到生辰时，我就会送一个小物件给他，皆是精挑细选过的。没想到竟已经积攒这么多了。我命丫鬟接过，轻笑道：有劳太子妃亲自来送还了，可惜太子昔日为我捕捉的夏日萤火，为我燃放的焰火盛景，终是无法归还了。他眼眸间闪过不悦，而后迅速掩下，故意说道：太子视你如亲妹，日后我也会如此待你。我说道：那便谢过了。我表现得太过云淡风轻，倒让他蹙起了眉头，似乎丧失了几分成就感和喜悦感。他眉头蹙得很深，眼底轻蔑不屑之意尽显道：江夜宁，你这样波澜不惊，会让我觉得赢得太过容易了，丧失了挑战性。你们古代女子便是这般逆来顺受，唯唯诺诺吗？愚昧至此，毫无主见与魄力，当真可笑。他这样的反应在我的意料之中，他瞧不起我，或者说他瞧不起的是他口中的古代女子这整个群体。我坐在秋千上，抬眸凝视着他，说道：挑战？如此说来，太子殿下只是你的战利品罢了。只见他嗤笑一声，不以为意地说道：是，于你而言，他是青梅竹马多年的未婚夫，于我而言，他只是一件值得炫耀的战利品。他的深情与权势，他的爱与宠，是我走这一遭必然会得到的东西。在这个世界里，我将是命中注定的赢家。我初次听这番话的时候，不理解他的狂妄自大，目空一切是从何处来的底气。我也不明白他为何总是带着高高在上的俯视视角去看所有人。可如今我已经是第2次听到这番话了，而我也明白了他为何总是要在我面前说这些，更明白了他为何不愿意放过我，因为那些是他亲手从我这儿抢过去的，每抢走一件，他便更得意3分，直到最后抢走所有，他便可以高高在上地说上一句：古代女子就是这般愚昧无用。他得意洋洋地离开了。他抢走了本该属于小姐的一切，竟然还敢这般猖狂。丫鬟心有不忿，低声道：我将糕点递给了小丫鬟，安抚着她道：能被抢走的，那皆是不属于我的，我也不稀罕要。那日我刻意提起郑侧妃同时入府的事情，本就是为了激她，可是她太急于向世人昭示她的成功，向世间女子证明她的与众不同，所以迫不及待地用这样极端的方式来得到这份独一无二。如今的局面，她满意，我也甚是满意。望着孟元熙离去的背影，我嘴角含笑，
指尖轻抚着树梢枝叶，漫不经心地道：“我重生归来，你若毫无长进，这盘棋可就稍显乏味了。”孟元熙虽成了太子妃，可是皇帝明显不喜他。当日虽惜才，可他后来的种种举动也将那些好感败得差不多了。可是太子偏就爱极了他那锋芒毕露、行止由心的模样，或许那就是他渴求却不能实现的。他希望那份自由洒脱能在孟元熙的身上实现。哥哥对孟元熙厌恶到了极点，更是看不得他处处找我的不痛快。恰逢15，我便央求哥哥陪我前去寺庙进香，只说是因上次死里逃生，心中后怕。哥哥听完便急着去准备。可是这一次我挑选的随行之人，除了1、2个小丫鬟，还带了乳娘和几个嬷嬷，哥哥则挑了些得力的护院随行。到了报国寺进香之后，哥哥着急回府，我却执意拉着他四处转转，直到人群中出现惊呼声，说是有一妇人似有早产之兆。围观人群慌作一团，急忙将人往后院安置。我让哥哥待着别动，转而带着几个婆子朝着后院而去。哥哥说我还未出阁，不宜去这等场合。我说人命关天，几个嬷嬷都是过来人，若是有危急之处，也能派得上用场。他拗不过我，只能勉强应下。后院众人已经乱成一锅粥了，妇人的疼痛呼喊声越来越急促，他身边伺候的丫鬟们慌乱无措。我走到那些人身旁，沉声道：“我身边的嬷嬷们也是帮人接生过的，若是信得过，不如让他们一试。”那些人像是找到了救星一般，可是仍不敢擅自做主。最终是那妇人亲自点头。嬷嬷们进了室内，我坐在外面安静等着。可是那些丫鬟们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，直到婴儿哭声响起，母子平安，众人才松了一口气。那些丫鬟着急着簇拥了上去，侍从则是忙于回去报喜。我带着几个嬷嬷悄无声息地离开了。刚出后院，便看见孟元熙一行人匆匆而来。当他听说后院妇人已经平安产子的时候，看着我的神色登时大变，满眼皆是疑惑和不可置信。前几次他见我总是透着胜券在握的优越感，而今天是他的镇定面具首次龟裂。他喃喃道：“不可能，这不可能。”他的眸光中首次出现了忌惮和畏惧之色。我从他身边擦身而过，似有若无地说了一句：“你以为知晓未来似的，只有你一人吗？”话音落，随风而散。他侧过头来盯着我，似乎在确认那句话是否真实出现过。可我并没有停下脚步，反而缓步离去，任由他疑心四起，备受煎熬。次日，听丫鬟说府中来了贵客，执意要见我。我到了正厅，便见那镇国将军朝着我拱手一礼道：“多谢江姑娘昨日救内子性命，若是没有姑娘让身边嬷嬷出手相助，后果不堪设想，此等大恩，本将没齿难忘。”这阵仗，便是父亲和哥哥也都吓了一跳。人人都知镇国将军与我父亲向来政见不合，见面便是吹胡子瞪眼。今日亲自登门，父亲还在疑惑他所谓何来，没想到见面便是拱手抱拳行了个大礼。父亲也当场愣在了原地，勉强挤出一丝客套的笑。我欠身还礼，而后道：“将军言重了，看见夫人和公子平安，我便也放心了。”那镇国将军拉着父亲好一通寒暄，仿佛二人之前从无举语，而是多年好友一般。他还说待幼子满月，要一家人亲自登门致谢，与镇国将军化干戈为玉帛，于江家，于朝廷，皆是幸事。父亲也乐见其成。只有哥哥眉头紧锁，试探性地问道：“妹妹，为何我总觉得这些事皆在你意料之中？”我反问道：“难道我是神仙不成，还能未卜先知了？”他挠了挠头，似乎觉得有哪里不对劲，可是他又说不上来，只能欲言又止，化为沉默。那镇国将军的夫人本就是突然早产，身旁侍奉的婢仆都没料到，又有谁能猜到我是提前得知呢？至于孟元熙，只能说其他是在他意料之中，而我的提前出现在他的意料之外。前世太子废而复立，便是因为身后有镇国将军的支持。可这一世孟元熙来迟了，镇国将军府大办满月宴之时，盛情相邀，竟让我坐于主桌，将军夫人更是拉着我的手夸个不停，而孟元熙则被冷落了。人人都知道是因他的介入才导致太子退婚，这等情况下，将军夫人只是象征性的行了个礼，便不再顾着他了。他手中的帕子被捏得变了形，自他从火灾现场被救出来后，他就没受过这等冷遇。从前他也不过是京中闺秀中不甚起眼的那一个，多年来籍籍无名，而后脱胎换骨，惊艳众人。此后一直是京都的风云人物，难得受此冷遇。我与太子相逢于池院之侧，他的眼里有些许愧疚，而后道：“燕宁愿你再择佳配，莫再执念了，不要因故耽误你余生幸福。”他以为我还在记挂着他，我摇头轻笑，只觉得有些讽刺。前世我确实执念良久，大病一场，可他置若罔闻，不曾过问半句，只沉浸在孟元熙的温柔乡里。而今我眼里心里都没有他半分位置，他却说着这般关怀之语。我漠视着他，转头离开，却撞见孟元熙在远处看着我们。
周身透着寒意。满月宴结束之后，太子便被派往沿海之地，调查贩卖私盐之案。可是太子刚去越余，便传出太子妃病重的消息。前世孟元熙也的确病重过一阵子，可是距离这事发生尚需2年。彼时太子远在沿海查案，对他的情谊也不似最初那般浓烈，甚至动了纳侧妃的念头。孟元熙感受到了威胁，便拿出了一罐的杀手锏。他服下秘药，刻意装病，这招数他并非第一次用，当年他便是靠着这一招，让太子忆起初见时的经验，也许下了生死相随的诺言。这一次他故技重施，且做得更绝。听闻他病入膏肓，太子顾不得那惊动朝野的私盐大案，将烂摊子丢给臣下，连夜慌忙回京。可是太医院的圣手们皆束手无策，太子暴怒，整个东宫人心惶惶。最后却不知从哪儿冒出来一位江湖神医，那位神医断言，若要救命，须得一味奇物做药引，名唤血狐莲。此物比冰山雪莲更为稀有，就连富甲天下的皇室国库之中也寻不到半株。紧接着那神医又道出一个阴毒的法子，若是取不到食物，取服用过此物之人的一滴心头血入药，亦可起死回生。这消息像长了翅膀一样传遍京都，满城之人的目光瞬间都投向了江家。众所周知，我幼时患病便服用过此药，显而易见，孟元熙绕了这么大一个圈子，这必杀局便是冲着我来的。那所谓的江湖神医，不过是与他沆瀣一气的走狗。哥哥听闻此事，扬言东宫若赶上门，就打折他们的腿。可是该来的终究会来，太子亲自登门，哥哥手中的棍棒差点就没收住，得亏父亲及时喝止。叶宁妹妹，元熙他病入膏肓，时日无多了，求你救救他吧。他病入膏肓，与我何干？他显然被噎住了，正在原地半晌，才找回了自己的声音。姑知晓你是介意退婚之事，可是万般过错都是姑的错，你莫要迁怒于他。而今不过是取一滴心头血，便可救他的命，于你而言又有何难？太子说的这般轻巧，还真是刀不剜在自己身上便不觉得疼。你何时变得这般冷血了？我看他如今被蒙在鼓里，像个傻子一样，只觉得甚是可笑。他越是这般失态，我倒对孟元熙这出大戏越发好奇了。那我就随你走一趟吧，且去看看情况。哥哥满脸紧张，拗不过我，便挑了些精锐侍卫随行。其实拆穿这种把戏根本不必如此兴师动众。入了东宫，便见孟元熙靠在榻上奄奄一息，屋内弥漫着浓重的苦药味儿。不得不说，那江湖神医的手段却有几分门道，这垂危之相足以乱真。若非我早知实情，怕也信了他不久于事。我平退左右，此时屋内只剩我们2人，他还高一声低一声的咳嗽着演戏。只有你我2人了，你也不必伪装了吧？你什么意思？你装病设局一场，目的不就是我吗？心头血入药，真是粗劣又可笑的剧本。伪装被骤然识破，他眼底浮现几分慌乱，可片刻后他便定下心神，嚣张地笑出声来。那你还不是为了太子来了吗？你的心上人亲自要你取心头血，为别的女子入药，这种感觉痛彻心扉吧？他以为能看到我的痛苦，可惜他算错了。我走到榻前，伸手捏住他的下颌，居高临下地看着他。你还真看得起他。那一刻，他在我的眼里看到的不是嫉妒，而是对蝼蚁的蔑视。我缓缓松开了手，看着他那张因惊恐而变得扭曲的脸，心中只觉得索然无味。既然你想让我担一个大义救人、菩萨心肠的名头，那我就如你所愿。今日我既来了东宫，想来太子妃不日便会病愈的，对吗？若不能病愈，那便是时候让众人看看太子妃的把戏了。他听懂了我话中的威胁，眼底闪过不甘。辛苦他机关算尽，到头来却像一个跳梁小丑一般，被我玩弄于股掌之间。我再未看他一眼，转身便出了房门。太子在院中焦急等待着，看着他这般六神无主的模样，我只觉得可笑。太子妃不日便会病愈的，他不明所以，只当是我救了人，而我安然回府。哥哥不明白为何我全身而退，依然成了太子妃的救命恩人。太子妃病情好转，渐渐病愈的消息传遍京都，宫中的赏赐如流水般源源不断送到江府，我却未看一眼，只能说孟元熙这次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，只能硬着头皮认下是我救了他。这2次交锋皆是我占了先机，而他病愈之后似乎乱了方寸。因着先前的种种举动，以及此次太子扔下药案匆忙回京之事，陛下对他越发不喜，对太子也渐渐流露出失望之色。他急于挽回地位，更是频频出头冒尖。他急于证明自己的价值，竟预言西南蛮邦将生异动。而数月之后，西南之地果然生出暴动。正如他所言，陛下打算秋日前往围场狩猎。他再次断言此行不急，一力劝阻。而预定的围场之行恰遇山体滑坡，泥石滚落，若非他劝阻，后果不堪设想。4年雨季，他又言江南将会决堤，没想到桩桩件件全都应验了。一时间，天下人将其引为奇谈。
各府之人也纷纷求见太子妃，请他侧位来断吉凶。我于茶楼之中悠然饮茶，听着楼下说书先生拍着惊堂木，说着当朝太子妃的传奇故事，闻者无不震惊。那些人皆叹她是神女降世，这才能预知世事，个个脸上皆是膜拜之意。我放下一锭银子，在那一片喝彩声中悄然离开。孟元熙，这一事终究是你心急了。在东宫宾客迎门之时，天下第一相师许慧亲自出山拜见天子，星象有异，妖女降世，祸乱江山，触怒天意，降下天罚。他言若长此以往，国祚不稳，朝代更迭。此言一出，矛头直指东宫，坊间流言更是越演越烈。那些说书先生的风向斗转，从归元寺火灾讲起，历述孟元熙被救前后性情变化之大，判若两人，更有人言及他当日所作之策论，便利世事，洞察天下，绝不可能是一个深闺女子所作。而他此前在京都闺秀中泯然众人，毫无才名，转而一夕之间才华惊世，实在反常之极。其后更是频频一举女扮男装参加科举，还蛊惑太子为其空置后院。而太子自从遇见孟元熙之后，亦是不复从前之贤德，而今色令智昏，懈怠政事，罔顾祖宗规矩与法度，此间种种异象，皆是妖孽作祟之象。街头童谣也都唱着妖女出，灾祸生，江山乱。联想到相师之言，坊间百姓皆说，原来并不是孟元熙能预知灾祸，而是她本为妖女，勾引储君，引下天罚，带来灾祸。我不过稍稍推波助澜，短短月余，她已经从百姓心目中的神女变成了带来灾难的妖女。而杨氏一族趁机上奏，请求绞杀妖女，还天下太平。坊间响应者众，附上万民书请愿。帝王下旨将孟元熙即刻下狱。事发突然，而他仍沉迷于旧梦。他想不通为何自己一夕之间能从众人追捧的神女变成了妖女，成为了人人喊打的阶下囚。昔日尊荣加身，风光至极，今朝却四面楚歌，人人喊打。我看着囚车里狼狈不堪的他，抬眸轻笑，这难道不是必然的结果吗？他从不在意世家生存之道，今日苦果早有预兆。太子为他忤逆圣意，满京女子虽羡慕这般深情与荣宠，可是终是成了众矢之的。帝王不喜，满堂朝臣口诛笔伐，杨氏一族心有不忿。孟元熙算是亲手把自己推上了风口浪尖，而今恰好是墙倒众人推罢了。至于她是神女还是妖女，又有谁真正在意？哥哥点了点头，而后长叹一声。这一事孟元熙输的比我想象的更快，许多事和他预料的根本不一样，而我行事抢占先机，不按章法，更是让他乱了分寸。此番还多亏了哥哥能请得许慧出山，否则这些事也不会这般容易。闻言，哥哥垂眸道：“我虽去请了，可他出山却不是我的功劳，此话怎讲？”哥哥叹了一声，而后负手而立，极目远望，沉声道：“许慧出山是因为星盘之象真的有异，朝中局势将有大变。这一事，许多事情的走向已与前世大不相同了。算算时间，或许有些变故也到时机了。局势之变，当时东宫前世太子历经两立两废，而今又当何去何从？孟元熙被下狱，可太子却不愿弃他而去。余遂与殿外长跪不起，为其求情。可他的执拗，在帝王看来便是为女色所惑，迷失心智，不堪大任。这一次任由他跪着，帝王毫不心软。可是太子竟伙同其支持者联名上奏，气得帝王将折子摔在他的头上。所有人以为帝王只是一时之怒，可是当夜圣旨便降下了。谁也没想到废黜太子的诏书会来得这样突然。圣旨上写的是忤逆君父，结党营私，耽于女色，不堪大任。太子倚仗着帝王对先皇后的情谊，多年来稳坐储位，后来数次忤逆，让帝王日渐失望，而联合一众支持者为孟元熙求情，名为上奏，实为威逼，结党营私，犯了帝王大忌。至于孟元熙，太子不再是太子，那他也不再是太子妃了。陛下的旨意则是绞杀，可他顾不得太子被废将会如何，却在狱中哭喊着要见我一面。前世的他在被赐毒酒前也是这般请求的，或许也该去见他最后一面了。我走进了那间关押他的死牢，他的手抓着栏杆，仪态尽失，满目狰狞。那日你说知晓未来事的不止我一人，是不是你在背后害我？难道你没想过是自作孽不可活吗？太子被废，已经无人可以救你了。他听到消息的那一刻，跌坐在地，满目苍凉。怎么可能？我穿书而来，知晓书中每一个人的结局，世间事尽在我掌握之中。我不甘于籍籍无名，碌碌此生，所以我抢夺你的气运，只为亲手改写结局。明明最初的一切都和我预想的一样，可是后来怎么就变了？他似乎很难接受这样的结果。他向来自负，总觉得洞官世事高人一等，可如今沦为阶下囚，命在旦夕。他忘了
从他不甘于书中命运、夺人气运的那一刻开始，所有的事就已经有了变数。你从一开始便瞧不起这里的人和物，高高在上地俯视着，总是透露着你的轻蔑。可你忘了，你对抗的从不只是一个人，这里能人辈出，亦有规矩法度。你凭借着那些偷来的东西，招摇过市，盲目自傲，终有一败。这一局终究是他输了。我话音落下，他笑得疯狂，目光中尽是不甘与执念。过了半晌，他才自顾自地开始说了起来。你知道吗？这是一个书中世界。原本你会按照幼时婚约嫁给叶锦瑶，夫妻恩爱，5载之后他会登基为帝，而你会成为他的皇后，你才是书中的女主。而我费尽心思将叶锦瑶作为攀援而上的工具，可终是斗不过书中的宿命。这些话前世他临死之前对我讲过了，如今只不过是再次重复一遍。明明是他野心作祟，从没有人逼他去争去抢，而今却怨天尤人。前世的我最后也当了皇后，只不过不是叶锦瑶的皇后。因孟元熙的步步威逼，机缘巧合之下，我嫁给了旁人，而那人最后成为了帝王。我与他之间走过风雨数十载，是最佳的盟友。而叶锦瑶的太子位经历了两立两废，最后起兵反叛，死于乱箭之下。而孟元熙则是被一杯毒酒了结性命。他确实以一己之力改变了书中所有人的命运。他死后15年，我病逝于凤朝宫，而我因心中执念未消，重生于15岁时，也就是孟元熙刚穿书而来的这一年。可是这些已经没必要对他说了，于他而言，只有穿书而来的这一世，于我而言却是两世。上一世他夺人气运，以身入局，改书中走向，所有人的结局都与书中不同。我本不愿与他斗，可他步步紧逼，我的存在只会让他夜不安枕，退无可退，唯有迎战。最后我虽赢他，却也赢得不容易。这一世我重生归来，带着上一世的记忆，而他穿书而来，仍一心想要改变书中结局，却不料这一世所有事情的走向既不同于书中，也不同于上一世。我转身离开的那一瞬间，拐角处有一人猝不及防地映入眼帘。看他出现在这儿，我便明白了，储君之位虽被废，可身后的势力却未在一夕之间消散。看着叶锦瑶微红的眼眶，冷漠的眼神，想来也在这儿站了许久了，该听的不该听的，大概也尽数听了去。他此时待他尚有真心，可他却说他只是那个攀援而上的工具，这句话将他的伪装尽数褪去。换而言之，这太子之位上坐的是何人？何人便是孟元熙的目标。他今夜来此，或许仍未死心，或许还有相救之意，可惜却亲自撞破这不堪的一面。他倾心相待的人视他为工具，他自以为的情深相许不过是他的一腔算计。从头到尾，他就像是一个被蒙蔽的傻子。孟元熙所谓的真心尽是伪装，毫无半分情意。而今真相揭开，于他而言，不只是欺瞒和背叛这么简单，更将他多年来的骄傲粉碎得干干净净。他在世人面前对他的情深与维护也都尽成笑话。我兀自离去，剩下的便是他们二人之间的事情了。次日，我便听说孟元熙死了，被绞杀于狱中。行刑的那间去的时候，恰好叶锦瑶也在，最后是他亲自动了手。我震惊良久，他竟能这般狠辣果决。其后便明了，他是在用孟元熙的命向帝王服软示忠，表回头之意，期望再博得帝王几分心软吧。也不知这一世太子是否有废而复立的机会。京都平静得有些不真实。叶锦瑶虽被废黜，可皇帝对他再无其他惩戒，众人也探不出帝王是否另有深意。突然有一日，叶锦瑶叩响江府的大门，他说要见我。我在正厅见到他时，却觉得他与从前大不相同，周身气息分外压抑，甚至带了几分阴鸷之感。燕宁，你是否真心爱过我？曾经爱过，只是这个曾经已经久到隔着前世今生的岁月，我已记不清那时的感觉了。燕宁，我后悔了。若是你愿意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来日我将百倍弥补对你的亏欠。前世他冒雨而来，夜叩江府大门，对我说的也是这番话。可我的回答一如当年。当日是你决然地说着不悔，那就应当明白落子无悔，覆水难收。我本性自由散漫，却在于你定下婚约后甘愿被规矩桎梏，而你转头爱上了那个肆意鲜活的他。从未坚定地选择过我的人，又怎配要我回头？今时今日，我已不想提及当初情窦初开时为他学了什么，做了什么，放弃过什么。前世执着过，强求过，却只得到他的冷漠与决绝。我归来改变了许多事，却独独不愿更改我与太子之间的结局。这婚事就算他不退，我也是要退的。他看着我的决绝姿态，眼眶泛红，眼中布着红血丝，再无昔日身为储君的金贵气度，也无当日冷漠退婚的从容自持。此刻的他嘴角挂着自嘲的苦笑，而后道：一不错，终是步步错。
他缓步后退，转头离去。数日后，叛军入城，皇城被困，叶锦瑶反了。他走上了和前世一样的路。京都人心惶惶，乱军四处出没，各家紧闭门户，唯恐大祸临头。人人都以为江山会就此易主时，宫中消息传来，三皇子叶锦玉率军平叛，护驾有功，而废太子叶锦瑶死于乱箭之下，以如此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平定叛乱，让朝中众人对这位低调的三皇子有了新的认知。可是他出手迅速，游刃有余，倒像是早有预料，瓮中捉鳖。我的心里闪过一个大胆的设想，却不敢再往下想。直到我亲眼见到他，他骑着高头大马，穿着墨色云纹锦衣，眉眼间隐约有不可逼视之感，微挑的剑眉自带杀伐决断之气。这种凌厉的气场不会轻易出现在一个低调内敛的皇子身上，却会出现在一位久居尊位的帝王身上。看着这熟悉的目光，我才确定真的是他回来了。我心绪万千，只见他翻身下马，敛了几分冷冽气场，朝着我缓步而来，眼眸间深沉似海，让人难窥深浅。别来无恙，故人相见已是隔世，目光相接的那一刹那，跨越了前世今生的岁月。我下意识地回应道：一切安好。那便好，再相逢，我们之间便也只有这短短几句，其他话竟不知从何说起。前世我们是风雨同城的盟友，我陪着他君临天下，今生却只是形如陌路，聊问片语。老皇帝在经历废太子宫变之后，心绪郁结，便病得越发重了，终是药石无医，在半年后离世。三皇子叶锦玉登基为帝，改年号为清晏，和清海晏，盛世升平，那是他的宏愿。那日天子微服出访，降于江家，我正坐在栏杆旁喂着池子里的鱼儿，却见他一身青衫立于假山之侧，参见陛下。他穿花拂柳，缓步而来，抬手示意免礼。叶锦玉没有开口，我便也不作声，只低头继续喂着鱼儿。斜阳微洒，他就这样静静地坐在我身边，坐了一个下午，虽静谧无言，却很是自如，仿若多年老友，不需言语，也可互伴良久。直到暮色危险，他该回宫了。这时他才温声道：朕的后宫尚需要一位聪明的皇后，为镇定六宫，辅前朝，你可愿意？他问出这句话的时候，眸光凝滞在我的身上，满眼希冀，希望得到一个答案。我摇了摇头，他眼眸里的光瞬时暗淡了下去，嘴角噙着淡淡的苦笑，眼神中却透着几分释然，似乎这样的结果也在他的意料之中。陛下需要一位聪明的皇后，可世家女之中从不缺聪明人，而我并非是一个好的选择。姜氏出3代首辅，兴盛百年，与其让姜氏成为外戚后族，来日鸡蛋猜疑，不如让姜氏一族继续做心腹纯臣。唯有如此，帝王安心，君臣佳话方能延续。你总有你的道理，若不愿入宫，来日有何打算？我脑海中有一幅幅画卷铺开，浮现出无限向往，笑着道：我想去看漠北之地的簌簌飞雪，想感受玉华关外的烈烈长风，还想泛舟于姑苏西湖，驰骋骏马于茫茫草原。闻言，他微皱的眉头终是渐渐舒展开来，转而释然一笑道：那便如你所愿。我离京的那日，有人自宫中而来，匆匆拦下我的马车。那人腰佩长剑，恭敬俯首道：江姑娘，陛下说那些大好河山他不能亲至，便由你带他去看了。我遥望皇城，怅惘良久，而后应了一声好。他又递上一块金牌，恭敬道：陛下说这枚金牌便赠与姑娘了，见此金牌，如天子亲临，若遇不平之事，姑娘可自行决断，替我谢过陛下。我缓缓接过，抚摸着金牌上的纹路，只觉心头微滞。我欲放下帘子之时，他又再次开口：陛下还说……他停顿片刻，沉声说道：陛下还说，姑娘若是有一天在外面玩累了，看腻了，这皇城的大门永远为姑娘敞开着。不必了。我默默放下帘布，隔绝了视线，而马车缓缓向前。我心所向，皆在四方，从不在诸墙内的方寸天地。马车轱辘碾过青石板路，将皇城的轮廓越甩越远。我靠在车窗边，指尖摩挲着那块鎏金金牌，冰凉的触感顺着指尖蔓延至心底。叶锦玉的话还在耳畔回响，可我知道这诸墙宫阙，我再也不会回头。随行的丫鬟轻舞掀开帘子，递来一杯温热的茶水，眼底满是憧憬道：小姐，我们先去漠北吗？我点头轻笑，饮进杯中茶道：先去漠北，看看那里的雪是不是真如传闻中那般，能覆盖天地间所有尘埃。旅途比想象中顺遂，金牌果然好用，沿途驿站官吏见牌如见君，食宿安排的妥帖周到。只是行至离漠北尚有3日路程的黑风岭时，车队忽然被一群蒙面人拦下。为首的汉子手持长刀，目露凶光道：此山是我开，此树是我栽，要想从此过，留下买路财。轻无吓得躲到我身后，
护卫们立刻拔刀相向，却不料对方人多势众，且个个身手矫健。我掀开车帘，冷静地看着眼前的局面。这些人虽衣着粗陋，可招式间带着几分军旅的利落，不像是寻常山匪。你们想要什么？为首的蒙面人愣了一下，似乎没想到车内竟是个女子。除了财物，还有你身上的那块金牌。果然是冲金牌来的。我缓缓取出金牌，指尖却暗中扣住了袖中藏着的银针。那是前世在宫中习得的防身术，针尖淬有麻醉草药，虽不致命，却能让人瞬间失力。我故意拖延时间，目光扫过周围的地形道：金牌可以给你们，但你们得放我们过去。蒙面人眼中闪过贪婪，刚要上前接牌，我突然将金牌掷向空中，同时手腕一扬，数枚银针破空而出，精准命中为首几人的膝盖，惨叫声此起彼伏。护卫们趁机反扑，蒙面人阵脚大乱。可就在此时，一道冷箭突然朝着我射来，速度快得让人猝不及防。我下意识地侧身，剑尖擦着我的肩头飞过，带出一串血珠。小姐！混乱中，我瞥见人群后方有个穿着青色锦袍的人影，虽也蒙着脸，可那身形轮廓竟有几分眼熟。来不及细想，护卫们已经制服了所有蒙面人。你等着，我们主子不会放过你的。我捂着流血的肩头走到他面前问道：你们主子是谁？汉子咬紧牙关，一言不发。我不再追问，取出金牌晃了晃道：知道这是什么吗？伤了我，便是忤逆天子，你们就算逃到天涯海角，也难逃追责。汉子浑身一颤，眼中闪过恐惧，却依旧不肯松口。我懒得与他纠缠，命护卫将他们捆起来交给沿途官府，而后转身回车处理伤口。青梧一边为我包扎，一边担忧道：小姐，会不会是有人故意针对我们？我看着肩头渗血的白布，眸色深沉道：大概率是，这金牌太过扎眼，难免有人觊觎，只是没想到竟会在这荒山野岭动手。我隐约觉得这背后的人或许与前世的旧怨有关，但此刻我无心追查，只想尽快抵达漠北，看看那片自由的天地。3日后，我们终于踏入漠北境内。这里的雪果然名不虚传，纷纷扬扬，覆盖了草原，覆盖了山峦，天地间一片纯白，干净的让人心灵震颤。我们在一处名为落雪镇的地方落脚，镇子不大，却民风淳朴。镇主是个年过花甲的老人，听闻我们是来自京都的旅人，热情地招待了我们。闲聊间，镇主叹道：姑娘来的不巧，最近漠北不太平，西边的匈奴时常来劫掠，镇上的青壮都去守边关了。我心中一动，问道：匈奴他们很猖獗吗？前几日还抢了隔壁的临河村，杀了不少人，抢了不少粮食，官府派兵去剿，却屡屡受挫。那些匈奴骑兵来得快，去得也快，实在难对付。我沉默不语。前世我虽身居后宫，却也听闻过匈奴的祸患，他们常年侵扰边境，百姓苦不堪言。没想到今生来到漠北，竟遇上了这事。当晚我正对着地图思索，青梧突然慌张地跑进来道：小姐，不好了，镇外传来马蹄声，好像是匈奴来了。我心中一沉，这风雪夜终究是不得安宁。我立刻起身，走到窗边望去，只见夜色中，一队骑兵高举着火把，如同蜿蜒的火龙，朝着镇子的方向疾驰而来，火光映红了半边天。镇民们惊慌失措，哭喊声此起彼伏，往日的宁静瞬间被打碎。我握紧了手中的金牌，当机立断道：青梧，你带着镇里的老人和孩子躲进地窖，我去看看。小姐，太危险了，你不能去，我有金牌在手，他们不敢伤我。记住，无论外面发生什么，都不要出来。说完，我提剑出门，护卫们早已集结待命。小姐，我们保护你。不必，你们去组织镇民撤离，我去拦着他们。我独自骑马冲出镇子，迎着匈奴骑兵的方向而去。为首的匈奴首领见只有我一个女子，眼中满是轻蔑道：哪里来的小丫头，也敢挡本王的路？我勒住马缰，高举金牌道：天子令牌在此，尔等蛮族竟敢侵扰大境边境，残害百姓，难道不怕天威降临，将你们诛灭殆尽？匈奴首领愣了一下，显然没料到我会拿出天子令牌，眼中闪过一丝犹豫。可随即他又冷笑起来道：一个女子的话也敢信？这令牌定是你偷来的，兄弟们，杀了他，抢了令牌，再洗劫镇子。骑兵们呐喊着冲了过来。我握紧长剑，前世在宫中习得的武艺此刻尽数施展，长剑划破夜空，带着凌厉的风声。匈奴骑兵虽勇猛，却不敌我招式中的精妙与狠辣。可他们人多势众，我渐渐体力不支，肩头的旧伤也开始隐隐作痛。就在此时，远处突然传来一阵急促的马蹄声，伴随着震天的呐喊：护送江姑娘！我回头望去，
只见一队身着铠甲的士兵疾驰而来，为首的正是镇主口中前去守边关的将领。匈奴首领见状，脸色大变道：“不好，是大境的军队，撤！”骑兵们仓皇而逃，将领率军追击，镇子终于转危为安。将领回来后，对着我单膝跪地道：“末将李克参见江姑娘，不知姑娘在此，未能及时护驾，还望姑娘恕罪。”我扶起他道：“将军不必多礼，多亏你及时赶到，否则我今日怕是难以脱身。”末将接到消息，说有蒙面人在黑风岭袭击姑娘，便知姑娘此行凶险，特意率军赶来接应，没想到还是来晚了一步。我心中了然，看来黑风岭的袭击果然是有人刻意为之，而李克的到来或许是叶锦玉的安排。将军可知是谁派蒙面人袭击我？李克摇头道：“末将不知，只是接到陛下密令，务必保护姑娘周全，无论姑娘在漠北遇到任何危险，都要第一时间支援。”叶锦玉，我心中五味杂陈，他终究还是放心不下，可我并不想欠他人情，只是此刻千言万语都化作了沉默。在落雪镇休整了几日，我的伤势渐渐痊愈。李克告诉我，匈奴此次受挫，短期内不会再侵扰边境，我可以放心前往漠北深处。临行前，镇主带着镇民们来送别，手中捧着满满一车的干粮和御寒的衣物。姑娘是我们的救命恩人，这些东西你带着，路上用得上。漠北苦寒，姑娘一定要保重身体。我收下了他们的心意，深深依依道：“多谢镇主和乡亲们，他日若有机会，我定会再来看你们。”车队再次启程，朝着漠北深处而去。越往北走，雪越大，气温也越低，可我的心情却越发畅快。这里没有京都的尔虞我诈，没有公平的规矩桎梏，只有茫茫白雪和呼啸的寒风，自由的让人心醉。我们在一处湖边停下，湖面结了厚厚的冰，远处的山峦被白雪覆盖，宛如仙境。小姐，这里好美啊！我笑着点头，翻身下马，走到湖边。就在这时，我忽然看到冰面上有一个小小的身影，似乎是个孩子，正趴在冰上，不知在做什么。轻舞，你看那里，是个孩子，这么冷的天，他怎么一个人在这里？我们快步走过去，只见那孩子约莫7、8岁的年纪，穿着单薄的衣衫，冻得瑟瑟发抖，手里却紧紧攥着一根鱼竿，冰面上凿了一个小洞，似乎在钓鱼。孩子，这么冷的天，你怎么一个人在这里？我在钓鱼，钓了鱼就能换钱给我娘治病。轻无心疼地拿出一件厚实的披风，披在他身上。你娘生病了，你家人呢？我爹在守边关的时候战死了，我娘得了重病，家里没有钱请大夫，只能靠我钓鱼换点要钱。我的心猛地一揪，前世我虽贵为皇后，却也见过太多百姓的苦难，今生亲眼所见，更觉心酸。你家在哪里？我带你回去，再让大夫给你娘看看。不用了，大夫说我娘的病治不好了，而且我们家太穷了，付不起药钱。我从怀中取出一锭银子，递给他道：“钱不是问题，拿着，先去给你娘抓药。若是不够，我这里还有。”孩子看着银子，又看了看我，眼中满是犹豫。拿着吧，你娘还在等你回去呢。谢谢姐姐，你是好人，我以后一定会报答你的。不用报答，你快带我们去你家看看你娘。孩子点点头，带着我们朝着不远处的一个小村落走去。他的家就在村落的最边缘，是一间破旧的茅草屋。屋内阴暗潮湿，弥漫着一股浓重的药味。一个妇人躺在床上，面色苍白，气息微弱。看到孩子回来，勉强挤出一丝笑容道：“阿石，你回来了。娘，我带了大夫来给你看病。”我带来的随行大夫立刻上前为妇人诊治。片刻后，大夫对我摇了摇头道：“姑娘，夫人积劳成疾，又染了风寒，拖延太久，怕是就没有别的办法了吗？”也不是完全没有希望，只是需要一味名贵的药材，天山雪莲，配上其他药材，或许能有转机。天山雪莲，我想起前世宫中曾有此药材，据说能起死回生。可漠北之地哪里去寻天山雪莲？那可是千金难求的宝贝，我们根本买不起。我沉默片刻，说道：“你放心，天山雪莲我来想办法。我记得李克曾说过，漠北的军营中或许有一些珍稀药材，或许能找到天山雪莲。”我立刻命人去联系李克，说明情况，请求他帮忙寻找天山雪莲。李克接到消息后，立刻在军营中搜寻，可几天后派去的人回来禀报，军营中并没有天山雪莲。来人说道：“不过将军说他知道天山雪莲生长在何处，就在漠北最高的雪山之巅，只是那里环境恶劣，终年积雪，山路陡峭，想要采摘极为困难，而且常有猛兽出没。”我坚定地说道：“无论多困难，我都要去试一试。”轻无极道：“小姐，太危险了，你不能去。”我说道：“
阿石的娘不能再等了，我必须去。我让青梧留在村落照顾阿石和他娘，自己则带着几名护卫朝着雪山之巅而去。雪山之巅果然名不虚传，山路陡峭湿滑，寒风刺骨，每走一步都异常艰难。护卫们小心翼翼地扶着我，我们走了整整一天，才勉强抵达半山腰。夜幕降临，我们在一处山洞中歇息，篝火熊熊燃烧，却依旧驱散不了寒意。一名护卫问道：小姐，我们明天还要继续吗？我点头道：继续，越早找到天山雪莲，阿石的娘就多一分希望。次日清晨，我们继续赶路，越往上走，空气越稀薄，气温也越低，护卫们都出现了不同程度的高原反应。就在我们快要抵达山顶时，突然听到一阵声音，一头巨大的雪豹从林中窜了出来，目露凶光，朝着我们扑来。护卫们立刻拔刀迎上，雪豹凶猛异常，爪牙锋利，几名护卫很快就被咬伤。我握紧长剑，朝着雪豹的眼睛刺去，雪豹吃痛，嘶吼一声，转而朝着我扑来。我侧身躲过，长剑顺势划破了雪豹的腹部。雪豹更加狂暴，再次扑来，我躲闪不及，被它扑倒在地，肩头的旧伤再次裂开，疼痛难忍。就在这危急时刻，一支利箭突然射来，精准命中雪豹的眉心。雪豹抽搐了几下，便不动了。我抬头望去，只见一个熟悉的身影从林中走出，身着墨色锦袍，腰佩长剑，正是叶锦玉。我惊讶地问道：你怎么会在这里？叶锦玉快步走到我身边，扶起我，眼中满是担忧道：我听说你为了寻找天山雪莲，要去雪山之巅，放心不下，便赶来了。他的目光落在我受伤的肩头，眉头紧锁道：又受伤了，怎么总是这么不小心？他取出随身携带的伤药，小心翼翼地为我包扎，动作轻柔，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温柔。我别过脸，避开他的目光道：多谢陛下相救。他轻声说道：你我之间不必言谢。包扎好伤口，我们继续赶路。有叶锦玉同行，路上的危险少了许多。他似乎对雪山极为熟悉，带着我们避开了许多陷阱和猛兽，很快就抵达了山顶。山顶之上果然生长着许多珍稀药材，而在一处悬崖边，我看到了那朵洁白无瑕的天山雪莲，在皑皑白雪的映衬下，宛如仙子。我欣喜地说道：找到了。叶锦玉扶着我，小心翼翼地走到悬崖边，采摘下天山雪莲。我松了一口气道：这下阿石的娘有救了。叶锦玉看着我，眼中满是复杂的情绪道：你为了一个素不相识的孩子，不惜冒险来到这雪山之巅，甚至不惜受伤，值得吗？我点头道：值得，生命不分贵贱，能救一条人命便是值得的。你还是和前世一样，心太软。我心中一动，原来关于前世的种种他都记得，若是换作前世的他，定会斥责我妇人之仁，可如今他只是轻叹一声。我们没有过多停留，既已寻得良药，便要立刻下山。这一路风雪未歇，却因身边多了一人，似乎也不觉得那般难熬了。回到了村落，大夫立刻将天山雪莲入药，这位千金难求的药材在砂锅中化作了一碗浓褐色的汤药，承载着生的希望。几日后，奇迹真的发生了，阿石的娘渐渐好转，原本蜡黄的面色红润了许多，虽然身体虚弱，却能勉强下床走动了。谢谢姐姐，谢谢陛下，你们是我们母子的救命恩人，我以后一定给你们当牛做马。不必多礼，好好照顾你娘，便是对我们最大的报答。看着阿石母子团聚，我心中满是欣慰。这一遭雪山之行虽惊心动魄，终究是值得的。救人一命，胜造7级浮屠，这或许也是我重活一世的意义。漠北的雪你已经看过了，也经历了，接下来想去哪里？想去玉华关，看看那里的长风。听说那里是关内外的分界，出了关便是真正的天涯海角。好，我陪你去。我刚想拒绝，毕竟他是一国之君，怎可久离朝堂？你孤身一人，我放心不下，就当是我借这个机会微服私访，看看这大好河山，体察民情，借口也好，真心也罢。我沉默不语，算是默认了。我们离开村落，一路向东南。数日后，玉华关赫然眼前，果然气势恢宏，城墙高耸，绵延数里，关外是茫茫戈壁，长风呼啸，卷起漫天黄沙，透着一股苍凉的壮美。站在城墙上望着关外的景象，我心中感慨万千。前世我被困深宫，四角天空便是我的全部，从未见过这般壮阔的景象，今生得以亲见，才算不负此生重来一遭。这里的长风和你想象中一样吗？不一样，比想象中更烈，更自由。宫里的风是盘旋的，带着脂粉气和陈腐味，这里的风是直来直去的，带着沙砾和血性。你就像这长风，天生向往自由，不愿被束缚。以前是我不懂，总想把你困在我也能看见的地方。我转头看向他，只见他眼中满是温柔，还有一丝悔意，那是作为帝王的叶锦玉极少流露出的情绪。
陛下，皇城的事，你不必一直陪着我。你是天子，肩上有江山社稷，该回去了。他沉默片刻，像是在做一个艰难的决定。我已经命人打理好了朝中事务，有几位顾命大臣在，出不了乱子。此次出来，便是想好好陪你看看这江山。前世我忙于政务，忙于评判，没能陪你看遍天下。今生，我想弥补这个遗憾。我的心猛地一颤，前世的种种画面涌上心头，那些风雨同舟的岁月，那些相互扶持的日子，终究是难以忘怀。他确实欠我良多，可有些欠债是还不清的。可我知道，我们早已回不去了。那个甘愿画地为牢的江燕宁，已经死在了前世的深宫里。陛下，过去的事就让它过去吧。我现在只想自由自在的活着，不想再被过去束缚，也不想被任何人束缚，哪怕那个人是你。好，我懂了，但至少这一程让我送你一程。我们在玉华关停留了几日，而后一路南下，前往姑苏西湖。从大漠孤烟到烟雨江南，仿佛跨越了2个世界。西湖的水清澈见底，湖面上画舫林立，岸边杨柳依依，风景如画。这里的风是软的，水是柔的，连人的心也都跟着静了下来。尝尝这西湖的米酒，味道不错，甘甜醇厚，好酒。这心境不同，酒味似乎也更好了。这里的风景很适合养老，若是厌倦了朝堂纷争，在此处置一处宅院也是极好的。是啊，若是有一天我厌倦了漂泊，或许会选择在这里定居，种几棵柳树，养几池荷花。若是你定居在这里，我便常来看你。或者……我没有回应，只是望着湖面，沉默不语。有些承诺不必许，也许不起。离开西湖，我们又去了草原，那是与西湖截然不同的辽阔。草原一望无际，绿草如茵，牛羊成群，牧民们在草原上策马奔腾，放声高歌，自由自在。我也忍不住骑上一匹骏马，在草原上驰骋。风吹起我的裙摆，发丝飞扬，心中的畅快难以言喻。这便是我想要的生活，无拘无束，如飞鸟投林。叶锦玉跟在我身后，看着我肆意欢笑的模样，眼中满是温柔。他似乎终于明白，有一种爱，不是占有，而是成全。这一路，他不再是帝王，我不再是臣女，我们只是这天地间的2个过客，在这漫长的旅途中短暂同行。晚上，牧民们为我们举办了篝火晚会，大家围着篝火唱歌跳舞，喝着马奶酒，吃着烤羊肉，气氛热烈而欢快。席间，一位牧民老者举杯道：“陛下，江姑娘，感谢你们来我们草原做客，愿你们永远像草原上的雄鹰一样自由翱翔。”我们举杯回应，将杯中酒一饮而尽。篝火旁，叶锦玉看着我，轻声道：“你已经看遍了漠北的雪，玉华关的风，西湖的水，草原的辽阔，接下来还想去哪里？”我望着漫天繁星，眼中满是平静道：“不想再走了，我想留在这里。”叶锦玉愣了一下道：“留在这里？”我点头道：“草原很自由，这里的人们很淳朴，我喜欢这里的生活。”叶锦玉沉默了许久，而后道：“好，如果你想留在这里，我便为你在这里建一座庄园，让你安心生活。”我摇头道：“不必了，我只想做一个普通的牧民，和他们一起放牧，一起唱歌，过简单的生活。”叶锦玉眼中闪过一丝不舍，却还是点了点头道：“好，都听你的。”他顿了顿，又道：“那我该回去了。”我看着他，心中有几分不忍，却还是说道：“陛下，一路保重。”叶锦玉点头，深深地看了我一眼，而后转身，翻身上马，朝着皇城的方向而去。看着他的背影渐渐消失在草原的尽头，我心中五味杂陈，前世的恩怨纠葛，今生的相遇相知，终究是画上了一个圆满的句号。青梧走到我身边道：“小姐，你真的要留在这里吗？”我点头，脸上露出释然的笑容道：“留在这里，过我想要的生活。”此后，我便留在了草原，跟着牧民们学习放牧，学习唱草原的歌，学习制作奶制品，日子过得简单而充实。没有了京都的尔虞我诈，没有了宫廷的规矩桎梏，只有自由和快乐。偶尔，我会收到叶锦玉派人送来的书信，信中只是简单的告知我朝中的情况，还有他对我的牵挂。我也会回信，告诉他草原的生活，告诉他我很好。我们就这样，隔着千山万水，相互牵挂，却不再相见。几年后，草原上迎来了一位特殊的客人，是已经长大成人的阿石。他告诉我们，他娘的身体越来越好，他也加入了军队，成为了一名将领，守护着边境的安宁。阿石离开后，我独自坐在草原上，望着远方，夕阳西下，余晖洒在草原上，一片金黄。我知道，我终于找到了自己想要的生活，自由、平静、快乐。从此，朱强宫阙是他的江山，草原长风是我的归宿。我们各自安好，便是最好的结局。